吸引我的是剧本，这个故事的题材非常特别，本来蛮怕灵异题材的，就想要试试看。其实一直都想跟他合作，阿豪这个角色也是我们两个一起创造的，他至少跟我过本过了不下四五次。他对戏很敏感，然后镜头感也很好，他也愿意给大家空间，让摄影师啊，让演员去创作，就是跟他工作很舒服。完全没有替身，然后身手的那个矫健，那些感觉非常非常非常的厉害，就觉得自己做得到的就自己做吧，不然用替身还要避啊，还要怕穿帮啊，反而让进度更慢。因为其实一个摔东西没有摔好，所以他腰也受伤，当下直接 OK 起来，隔两天就继续去训练。不管是超时的、不管是吊钢是什么的，一句怨言都没有，反而是一直过来说：“导演，你确定量够 OK 吗？我们要再一个。”那这是让我们非常感动的一个敬业的精神。我们两个有革命之情啊！我觉得这个电影结束之后，对啊。